堂弟，求求你把树再栽回去吧。真不好意思，我是守法公民，不能违规用地。停！哟，大专家来了。最让你动这排树的几棵歪脖子树，你还当宝了？这是防风林，防风。树还能防风，风还能听树的话。志愿读书读傻了吧？看见没？我的采摘园马上开业，车辆要从这边进。游客看到你这排歪树，像什么？你可以从南边进来，我就不。风从山口下来，会贴着空地加速。防风林一看，第一排棚膜先施，后面连片受力。你少在这吓唬我！我20亩大棚，钢架比你胳膊还粗，还怕风？钢架不是越粗越安全。听不懂，不能看，我偏要看。志远，都是一家人，别一上来就吵。大伯，那树真不能动。你堂哥为了这个采摘园贷款搭棚，天天睡不着。你这几棵树挡着入口，也当招牌。大勇是你堂哥，你不能断他的路。我可以帮他重新设计入口。我不要设计，我就要砍树。你想清楚，这排树一砍，风口就开了。听见没？风口开了。他说的跟开了天门一样。你现在说话越来越玄，不就是几棵树吗？砍了再种不就行了？防风林不是今天种，明天就能挡风。树冠层、根系层、透风率都要时间。又来了，你不说几个词就显不出你有文化。嫂子求你，这采摘园我们都知道它门口被树挡着，游客进不来。你堂哥脾气急，你别跟他计较，你让一步。嫂子，入口我可以帮你们盖，树不能砍。说来说去就是不肯，你不就是看我草莓要卖钱了，心里不舒服吗？你觉得我嫉妒你？不是吗？你那边有智能棚，有水肥机，有冷库，现在我也要搞采摘园了，你就开始说这不行那不行，你装什么好人？你堂哥话糙，但理不糙。你现在条件好，就更该帮家里人。帮不等于让他采凤福林。你这孩子怎么这么轴？几棵树比你堂哥的前途还重要？对，重要。行，我今天算看明白了，你就是不给我活路，开局，谁动一下试试？算了吧，别为了树伤了亲戚。你堂哥今年不容易，村里有个采摘园，大家都能跟着沾光。乡亲们评评理，我这个堂弟现在有钱了就看不起人了。我打采摘园能在村里卖各种山货，结果他为了几棵破树非挡着我，还说大棚会被风吹塌。说吹塌是有点过了，谁家大棚没见过风？这么多年也没塌过啊。他那树要真那么有用，咋以前没人说？以前没塌，就是因为他在。志远啊，你这话就没法听了。树站这儿，你说他有功劳，那他不站了也未必就出事。听见没？大家都明白，就你装懂。林大勇，你今天非砍。大伯，你也同意？志远，别把话说这么难听，我是让你顾全大局。行，那就按规矩办。规矩？你跟我讲规矩？你要觉得影响通行，可以找村里来撤。该修枝我修，该整改我改，但谁也不能直接砍整条防风林。行，你别后悔。志远，你这么做会寒了亲戚的心，寒心总比寒风进棚强。大家看看，这就是林志远种的树，歪七捏八，枝子都伸到机耕道上了。我采摘园入口要开在这儿，他死活不让。志远，你来村口一趟，镇上农业服务站的人也来了。林志远，这是全村人的意见。全村？大勇别乱说，只部分人签，这也是民意，凭啥不改？超边界42公分，听见没？违规了。志远，是规矩让你改，修枝可以，整条防风林不能砍。确实只需要修枝整改。那不行，入口还是挡，只按边界要求处理。游客怎么进？这是全村的事，树挡着不好看，让一步吧。这树挡的不是路，是风。又来了，他又吓唬大家了，哈哈哈！志远，赶紧认个错。我没错。行，那就继续投诉。林大勇，规划也要合理。王战士，他不配合，我配合。若坚持拆，我申请移除。早这么痛快不就完了？这才对，别一天到晚闹。撤之前签这个。什么东西？防风林撤除后果确认书。志远，这个损失由撤除方承担。哈哈哈哈！真把树当神仙了，大棚哪有那么容易塌？不行，有风险，签也没损失。你以为我不敢签？你敢就签。大勇，要不别签了。你怕啥？偏不给他机会，爸，签。觉得树不重要，就签。签就签，什么风没见过？刚才说挡路，咋不敢了？签，反正不会真出事。林志远，你确定路是他们选的？收好，别说没给你台阶。我会收好，每页拍照备份。房子有人忘了。
看了2套多了，可不是路都宽了。采摘园招牌终于露出来了，这才像样。原来那一排歪树看着就晦气。林哥，这让他们全砍了。他们签了，可封口已经开了。哟，还封口呢？树都砍完了，风呢？来呀，吹我！走。别走啊！你不是说风会来吗？我在这儿等着嘞。希望你等不到。少装好人，你巴不得我出事儿。小子，把设备清单拿出来。西北侧加3道钢索，第一排大棚膜压杠全部换成加厚压模槽，地锚加到1.2米。小气象站介入报警，我这就安排。大家快看，林志远被吓疯了！几十万设备防几阵风，这是造碉堡啊！你这是不是太夸张了？风还能把人吹飞？不是放普通风，听见没？又不是普通风，马上天兵天将都来了！林大勇，你们不懂就别乱说，你一个打工的，有你说话的份儿！别在我地界上骂人。林志远，你有钱，你修。等采摘园开业，我天天让游客来看，看看什么叫胆小鬼中敌。最好别让游客靠近风口。你还说，你再整我一句试试？大勇，算了，爸，你别管，今天要把话说清楚。乡亲们，采摘园3天后试营业，游客来了都能卖，不敢来的就是跟我过不去。真能摆摊，摊位费呢？不收，我带大家一起挣钱。大勇这话敞亮，比志远强。志远那边规矩多，啥都要登记。看见没？这叫人心。家人们看一下，咱这大棚结实不结实？前2天有人说我看了书，大棚会塌，现在风来了，塌了吗？谁？我那个大学生堂弟，天天拿技术吓唬人，说什么风口效应，说什么放风铃。我就问一句，风呢？风呢？志远这回真打脸了，我看那排书早该砍，采摘园门口亮堂了不少，人家大勇棚好好的。哟，专家来了。林志远，你不是说风口开了，大棚会出事吗？现在你看看，出事了吗？压迫槽松了。什么？那里已经开始抖了，最好今天重新压一遍。你还演？现在加固还来得及，听见没？刚才说会塌，现在不塌了，又说压模槽松，反正他总有话说。哼，志远，你这就没意思了。人家棚没事，你就认个错呗。年轻人别太要面子。这场不是主峰，来了，主峰，这峰还分主的副的。山口方向还没转，真正麻烦的是夜里的西北阵风。林志远，我告诉你，后天试营业，你再敢在村里乱说风大，影响我客流，我跟你没完。我只提醒一次，强风预警出来之后，所有大棚都要加固，尤其你来第一排。我不加，我就让大家没你那排破树，天照样亮，棚照样稳，钱照样赚。好，记住你今天的话。各家大棚户注意，检查棚膜和压条，能加固的提前加固。西北口风速会比村内高，第一排大棚建议补地锚。大家别被吓住，正风年年有，他自己花钱加固，心疼了，就想让全村跟着白马。这2天试营业，谁来帮忙摆摊儿？我们家棚10年了，也没加过地锚。林哥，他们真不加固？很多人会看林大姨，那怎么办？广播再提醒一次，记录保存。各位村民注意，明
晚可能有强奸风，有大棚的农户检查棚膜、压条、门窗和地毛，不要麻痹。吓唬谁呢？风还没来，先把人心说散了。谁家要是因为听他的话不来试营业，一早晚上摆摊儿。欢迎欢迎，里面草莓随便拍，摘完按斤称。我儿子这回真干起来了，以后村里谁还敢说他没本事？子远，进来看看吧。他看不？看我笑话？大勇，别这样。我说错了？看见没？红不红？甜不甜？那叫成果，不是你那几张图几台表。果不错，别假惺惺，你心里巴不得我今天没人来。今晚别留游客棚内过夜。你还没完了？我说的是安全。安全？这么多人都在这儿，棚好好的，你跟我说安全？大家别怕，我堂弟这个人就是谨慎过头，他自己农庄有钱，修得跟城堡一样。我们农民可没他那么金贵。老板，这大棚看着挺结实的。那当然，新钢架、新模，比有些人的破树靠谱多了。林哥，游客还不少。今天越热闹，晚上越不能出事。咱们这边都检查完了，再查一遍。林哥，风开始对了，通知工人收工具，棚门全部落锁，外侧防风网再检查一遍，冷库备用电源试一次。今天试营业成功，后天正式开园。到时候我让你们看看什么叫村里第一采摘园。大勇发财了，别忘了乡亲们。忘不了，我林大勇不像有些人，有钱都自己围起来，还用铁架子挡着大家。说得好，有本事就要带着乡亲们一起。大勇，晚上风是不是有点大？大什么大？白天资源又吓你们了，你们看，懂了吗？马上要落雨了。大勇，要不把游客先送走吧？送什么？人家吃得正高兴。再说这点风就散场，明天全村都笑话我。别自己吓自己，今天第一天开门，不能扫兴。要不把压模绳再绑一下？现在绑，白天那么多人都看着我说没事，现在去绑，不是承认林子远说对了？面子重要还是棚重要？谁？他说啥？林子远，我没接。你接呀！接什么？听他笑话我。魏国强，对，在棚这边风势有点大。什么？让我们撤？徐叔，我这儿好好的，不用撤。什么叫强阵风？我人在现场，我比你清楚。行，我知道。主任说啥？让我们关棚回家。那就回。回什么？草莓明天还要接待人，棚门不看着，没收了水管。大勇，要不我们就开一会儿，真不对再走。啥声音？别人家的东西，别自己吓自己。林哥，山口那边超过预警值了。所有人进入室内，不要外出。棚区自动门锁死，备用电启动。给林大勇打没？已经打过，他不接。再给徐主任发一遍数据。大勇，这声音不对。快压住！拉绳，拉砖！灭了！别喊，按住！这风咋这么邪？闭嘴！快压！勇哥，这棚要不行了，你敢走？那棚几十万，风重要还是人重要？走吧！你懂什么？这里面全是钱。大勇，真不行了！你疯了！风塌了还能重打，能出事咋办？快出去，后面也裂了。走，先出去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我的棚，我的草莓。大勇，快回家！我得把苗抢出来。你不要命了？那是我的命。
我家棚箔废了，快来人！压不住，门吹坏了，草莓冻了。所有人不要靠近大棚，先保证人安全，不要抢棚膜，不要进入受损棚体。凭什么？凭什么他没事？先回。是不是他？什么？他那边加了铁网，风过不去，全冲我们这儿来了。对，肯定是他自己挡住了风，把风逼到我们这边。你们别胡说了，说是我们逼他看嘞。你闭嘴！现在不找他，咱们就完了。完了，全完了。回去吧，你这样坐着也没用。林老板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李经理，昨晚大风太突然了。今天上午10点，我店里要上新鲜草莓。你昨天怎么给我保证的？我也没想到风这么大。我不管你有没有想到，我只看货。第一批5000斤，今天交不出来，定金退回，另外活动赔匍匐。李经理，你快限我几天，我把能摘的挑出来。这还能挑？椰子冻了，果面擦伤，棚里一地泥，你让我拿去卖给谁？老板，乡里乡亲做生意不容易，你高抬贵手。我跟你们不是相亲，我也是做生意。广告我打了，货架我空出来了，人工我安排了。你现在跟我说高抬贵手，赔多少？定金8万退回，违约赔20万，另外后续损失我保留追究。 60多万贷款，再加28万赔款。大勇，咱们拿啥还呢？3天内处理，别等我发律师函。李经理，林志远，对，找林志远。这跟志远有什么关系？没关系，树是他的，风是他说的，他自己提前加固，就眼看着我们出事。没错，他明知道会有大风，为什么不拦到底？他没拦吗？那天你们执意要砍树，他劝了多少遍？现在说这个有用吗？赔款你来出吗？我家棚也陷了，昨晚我本来想加固，可大勇说不用。你什么意思？不是你在群里说志远故意吓唬人，还说谁加固谁吃亏吗？我只是发表看法，又没逼你。大勇，话不能这么讲，我们都是听你说没事才偷懒没做防护。都什么时候了，自己碰坏了反倒怪旁人。昨晚那个风来的突然，谁能预料到？志远就预料到了。这棚箔还是绷得紧的嘛，没啥问题。刚说张力正常，防风网也没得破损。凭啥他一点事没有，我们却全栽了？走，找他去。别去了，现在上门只会闹得更难看。难看？我都快要破产了，还怕难看？乡亲们，你们的大棚都毁了吗？这么大的损失谁来承担？林志远明明知道会出事，死顾着保全自己，根本不管全村人。今天他必须给大家一个说法。可当初是我们一起签字，同意砍树的。那是他故意设套诱导我们签字。他要是真为村里着想，就该拼死拦着。他有技术，有设备，有本钱，哼，凭什么只顾着自己安稳？说得对，他农庄毫发无伤，我们全都亏了，好歹也该帮我们修修棚。都是一个村子的，不能只顾自己发财。大勇，别煽动大伙闹事。徐叔，你也亲眼看见了，全村大棚都遭了灾，就他家安然无恙。你觉得这正常吗？很正常，因为他提前做好了全部加固防护。加固我们不反对，可他相当于把风都挡到我们这边，这就是他的问题。风不是谁能掌控的。那树总是他家的吧？树是他亲手栽的，
如今树被砍掉，大风就闯了进来。他明明预判到风险，却任由我们砍树。当初是你们执意要砍，还签下了责任确认书。大家跟我走，今天他不给出赔偿，谁也别想安生。志远，出来，别躲在里面。开门，人太多，让他们说。林志远，你还有脸坐在这儿？我为什么没脸？全村棚都塌了，你家一点事没有，这就是证据。证明什么？证明你早有准备，证明你知道会出事，证明你故意不管大家。我确实早有准备。听见没？他承认了。我也确实知道会有强飓风，所以我提前在村群提醒，让广播提醒，给你打电话，给徐主任发数据，让所有大棚户加固。你那叫提醒，你那叫吓唬。你昨晚为什么不接电话？你明知道大勇脾气冲，你就不能多劝两句？大伯，砍树那天我劝了几句，这是方风林技术说明，我给过你们，这是树管约见整改方案，我建议只修枝不砍树。这是村群里的强风预警截图，时间昨天晚上7点42分，这是我给林大勇的通话记录，10点28分播出。未接，你少拿这些吓唬我，事实就是你没事，我们有事。还要我继续吗？事实还有一个，你亲手签过字。徐叔，麻烦你念。不能念。为什么？那是你诱导我签的。我诱导你？你不是说刮个风还能把你吹破产吗？他好像真说过，我也听见。闭嘴！因林大勇、林建国及联名村民要求撤除西北口方风林带，自撤除之日起，若因强风、沙尘、风口效用导致大棚破损、钢架变形、作物受损、采植园停业及相关经济损失，由要求撤除方自行承担，与林志远无关。签名是你的吗？大伯，你的呢？志远，那时候谁知道真会出事，所以我才让你们签，因为我知道，但你们不信。大勇，这次自己挣钱了，签了又怎么样？那是他吓唬我的，可我们没全签啊！我当时没按手印儿。你没签，所以你不是拆树责任人。你家的棚损失，我可以帮你评估加固和修复，但赔偿责任不在我。那在谁？看我干什么？风又不是我吹的，树是你逼着砍的，是我一个人吗？你们不也说挡路？我说的是修枝，我可没让全砍。你当时说采摘园起来，大家都能挣钱，你让我们支持你。现在棚塌了，你不能一点责任没有。都别吵，都是一个村的，先想办法修棚。大伯，修棚可以，先把责任说清楚。志远，你非要把亲戚逼到绝路吗？是你们把方风林逼到绝路，也是你们把自己逼到今天。林志远，你少装，你就是等着那一天，你早准备好了文件，就等我出丑。你离远点儿，滚！林大勇，再动手就不是村里调解了。大勇，还嫌不够丢人？我赔不起，我大棚塌了，草莓毁了，合同要赔，你们现在都逼我拿什么赔？你赔不起，就让志远赔。昨晚我想加固，是你说谁加固谁傻。现在我棚坏了，你得给个说法。对，我家棚我也废了，你当时在群里怎么说的？你说林志远危言耸听，你说不用管，我只是说我的看法。可你组织联名砍了方风林，又在群里多次组织大家加固，这些都有记录。国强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意思是这事要按事实说，不能谁嗓门大谁就有理。今天我把话说清楚，我可以帮村里做灾后评估，也可以给愿意配合的人提供修棚方案，但谁要我赔钱，不可能。你有钱，你帮一下怎么了？我帮是情分，我不帮是本分。你逼我砍树的时候讲过情分吗？你志远，大伯那天是急了，急不是乱来的理由，亲戚也不是甩锅的借口。
全村27座塑料大棚严重受损23座，西北口第一排大棚灾情最重。林志远的农庄提前完成加固，基本没有损失。眼下主要有3件事要解决：一是灾后恢复，2是防风林重建，3责任分担。徐叔，不能这么算，这明明是自然灾害，凭什么让我分担损失？自然灾害？树好好立着的时候，往年大风从来没塌过这么多棚，现在这话谁信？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树是你带头砍的，这事你就得负责。当初你们不也都点头同意了？如今出事，反倒把责任全推到我们家头上。哼，我们同意的是修建越界枝干，可不是把整排防风林连根赶掉。当初大勇拿村里发展说事，逼得大家站队支持，现在闯了祸，自然要把道理摆扯清楚。林志远，这下你满意了？众人想说什么，不是我挑唆的，不是你挑拨，还能是谁？路是你们自己选的，后果自然要自己承担，用不着旁人多说。都安静，别再争吵。折约书、现场视频、群聊语音记录全都摆在这儿。今天是商量解决办法，不是来吵架的。大勇，防风林是你主导拆除，重建的主要费用必须由你们家承担。凭什么？就凭整件事从头到尾，你是牵头人。国强，你这分明是欺负人。建贵，当初是谁一口咬定树木必须全砍，又是谁签下了责任确认书？字确实签了，可谁能料到真会闹出这么大动静？有人提前料到了，也反复提醒过，是你们执意不听。灾后修棚，村里统一协调材料，愿意按照新标准加固的农户，由林志远提供全套技术方案，人工国家自从负责，材料成本按实际用量分摊。会后有意向的农户到村办公室报名登记。防风林重建、树苗运输前期固定费用由林大勇一家承担大头。当初联名签字要求砍树的人按比例分他剩余开销。我没钱，一分钱都拿不出来。你没钱，我们就有钱吗？我的大棚全毁了，大家的棚都没人幸免。大勇，别只盯着自己的难处，整件事的源头就在你身上。你们这是活活逼我们一家人走绝路。建贵，别把话说得这么重。当初你们父子俩逼着志远退让砍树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会把全村人都拖累进来？大妹子，你这话未免太过刻薄。刻薄？我家2座棚的菜苗全都冻坏了，我儿媳昨夜哭了一整晚。换作是你，心里能好受吗？他呢？他家半点损失都没有，凭什么一分钱都不出？拨出全套技术方案，全程启用气象预警系统，还可以先行垫付公共修复所需的大型设备。听听，手里有钱就是不一样，那就干脆一直垫下去，把所有开销都包了。垫付只是临时帮忙，不等同于替任何人承担赔偿。所有收支账目全部公开透明，该是谁的责任就由谁来承担。如今志远可是大老板了，说话做事都讲究一套规矩。早前你们说我读书读傻了，现在又说我摆老板架子，说到底不过是只愿意听顺着你们心意的话罢了。就按刚才商定的方案执行。我不同意。你可以不同意，那我们就把所有证据上交镇政府，走正式调解楼续。责任书、视频、聊天记录、现场测量资料全部一并提交镇政府。国强，没必要把事情闹到镇上。当初是你们一次次挑起矛盾，如今想草草了结，不可能。志远，我家大棚还能修好吗？麻烦你帮忙看看加固的法子。之前我没听劝，是我糊涂，叔在这里给你赔个不是。大家先登记受损情况，按损坏程度分批修缮，破损严重的棚体先拆除再重建，存在安全隐患的棚子千万别贸然进入，不要扎堆抢工。
好的，好的。大勇，先忍一忍，把大棚重新建起来再说。忍！现在全村人都围着他转，我成了全村的笑柄。眼下先顾着过日子。他想借着这件事在村里立威信，我绝不会让他如愿。这片林子还能恢复原样吗？可以，但不能只简单铺种一排，要打造3层防风带，外层栽种低矮灌木，中层搭配抗风小乔木，内层种植高大乔木，树行之间预留合理透风缝隙，防风，并非树木越密集效果越好。以前那些树长得歪歪扭扭，是不是特意种成那样的？并不是刻意种歪，而是根据常年风向错位排布，以此削弱风力。原来老树不是胡乱生长，都是有讲究的。净说些故弄玄虚的话，几棵树而已，说得跟排兵打仗一样。你还是少说2句吧。再按你的想法来，大伙儿的大棚还要遭殃。现阶段先固设临时防风网，搭配沙袋与加固地锚，先抵御近期的阵风。长远防护还是要靠完整的防风林带。整体算下来，费用大概多少？树苗、运输、地锚、绳索、防风网，再加上人工，首期工程合计186000元。这么多钱，你们这是变相抢钱！所有花销明细全部公示，树苗、人工、设备都按市场价格结算，票据齐全，没有1分虚账。你就是趁着灾情故意坑人！你住口！要不是你执意砍树，全村犯得着花这笔钱吗？我又没逼着你们出钱。你若是不认可这套方案，可以另营找第三方规划施工，但西北口的防风林必须重建。我没钱，1分都拿不出来。那就按照此前商定的责任划分，走正规流程处理。志远，你当真要把你堂哥逼上绝路？这句话你今天已经说了3次。你们欠下的是全村人的安全账，无关私人情面。志远，我想问一句，按这个方案重建，以后真能挡住大风吗？能大幅降低风灾风险，但没有任何办法做到万无一失。后续还要配合气象预禀、定期加固和日常筛查，多重防护才稳妥。那我支持这个方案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支持。大棚已经毁了，不能再让全村人跟着我们受连累。现在反倒帮着外人说话了。我不是帮谁说话，是你从头到尾都做错了。树是你带头逼着砍掉的，风险是资源反复提醒过的，昨晚的预警电话你故意不接，如今出了大祸，你不想着承担责任，反倒一味推卸。林大勇，你扪心自问，这样做对得起大家吗？我妹，你怎么能这么跟你丈夫说话？爸，你也一样错了。嫂子，先专心修缮大棚，受灾证明我来帮忙整理。谢谢。第1组清理树桩，第2组转运沙袋，第3组打地锚，第4组注射临时防风网。所有人听从林志远调度。大勇，你去第2组。凭什么？就凭这树是你带头砍的，你还想继续丢人？沙袋别堆砌得严严实，一定要留出透风口。本来就是为了防风，怎么还要留口子？若是完全堵死，大风会直接翻越障碍，形成更强的回流，反而会把后面的防护层吹垮。留像台阶式的透风口是为了分流泄力，我们要做的是削弱风速，而非硬挡狂风。难怪以前那排树疏密有致，原来都有讲究，净说些故弄玄虚的话。玄不玄的暂且不说，听你的主意，我们的大棚都毁了。今晚就算再起风，应该也能撑住。依旧不能掉以轻心，今晚安排专人通宵巡查。还要巡查？你故意折腾人是不是？你可以不参与值守，但你家对应的责任区域，没人会替你看管。他不愿守，我们也绝不帮忙。我来值守。你赶紧回去。我不走。大勇，别再固执了。
我值守。林哥，风速明显下降，风穿过防风网后，速度几乎减半。这临时设施真管用。这只是应急办法，想要长久安稳，还是得把防风林重新种起来。林哥，他看你的眼神不对劲，他心里始终不服气。那他之后还会再闹事吗？会的。3天后，受损大棚初步修复完，塔得轻的换了棚膜和压条，塔得重的只能先拆除变形钢架。林大勇家的采摘园损失最大，合同赔偿也压下来了。李经理没有完全免费，但同意分期处理，这还是我帮王梅整理受灾证明和沟通方案后争取来的。子渊，谢谢你。不用谢，以后按规矩来。我记住了。装什么好人？你再说一句。村委公布了防风林重建费用分摊表，林大勇家承担主要部分，签字要求撤诉的几户按比例分摊，没签字但受损的不承担撤除责任，只承担自家修棚费用。徐国强，你出来！大勇，注意态度。我家凭什么出12万？你主导拆除，你签字确认，你造成公共黄土林缺失。公共？那树不是林志远家的吗？怎么着？现在开始翻旧账了？防护功能是公共的，地块归属是我的，这2件事不矛盾。你闭嘴！这是防风林重建明细，每一笔都有报价。我没钱，可以分期。分期也没钱。国强，12万不是小数。我家现在棚也塌了，采摘园也黄了，合同还要赔，你让我们上哪儿弄钱？那你当初砍树的时候就该想想后果。你现在说风凉话？风凉话？我家棚塌了，我说了吗？你家12万嫌多，我家损失谁补？对，当初大勇带头说树没用，现在不能让全村替他还。就是。你们别被林志远带偏，我也是受害者。哼，你是受害者，也是惹事的人。你再说一遍。大勇，别闹了。你帮他们？我帮的是你。好，你们都觉得我错，都觉得我该赔。行，那就赔。可是我现在什么都没有，你们能拿我怎么样？林大勇，你不要耍赖，我就赖了。咋了？林志远有钱，他先垫，等我有钱了再说。你确定？确定？那我也按规矩办。你想干什么？树苗公司那边还没发货，你不确认费用，防风林重建暂停。不能停啊！这2天又有风，树不种，防线一直空着。就是，所以要先把责任落实，否则今天他赖账，明天别人也会赖，到最后谁都不守规矩。志远说的对，村里先组织调解，如果拒不承担，后续按村规和承包协议处理。啥意思？公共防护设施破坏后拒不修复，影响集体生产安全，村里有权限制其后续公共资源申请。你吓我？不是吓你，是规矩。该咋办咋办，不能让他来。以前就是太给他们家面子。大勇，你把树砍了，现在又不出钱，哪有这种好事？林大勇看着一张张脸，以前这些人跟着他骂我，现在这些人让他出钱，他终于知道，所谓全村人的名义，不是永远能被他拿在手里的刀。我分期，写下来。林志远，你满意了？我只看结果。防风林重建，准时责任明确，以后没人再乱砍。你等着，我一直等着。按林志远的图纸种，谁也不许乱落。大勇，分到风口区。这棵往左半米。半米有区别吗？有。装。你不想种，可以回去。然后你们又说我不负责。你知道就好。林志远，你别以为你赢了，我没兴趣赢你，我只想让风别再从这里冲进来。说得好听。大勇，去挖深点儿。你也来指挥我？志远说了，
根要疏开，不能窝着。根不能窝，土要踩实，外面还要绑固定绳。对，以后你们都会了。以前只觉得树挡路，现在才知道树挡灾。志远哥，为啥不全种杨树？杨树长得快，长得快不代表适合。封口位置不能只看高度，还要看根系，枝条柔柔韧性，透风绿。全种一种树，病虫害和倒伏风险都高，混交林更稳。你现在说啥他们都信了，早干啥嘛去了？早就说了，没人听。不干了！大勇，谁爱干谁干，反正我出钱了，还要我当苦力？你不干，那我家碰损失你赔全额！你别得寸进尺，得寸进尺的是你。当初砍树你最积极，现在补树你想躲。你要真走，我替你干。但以后这个家，我不跟你一起背锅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意思你再这样，我不陪你糊涂。行，我干。都满意了吧？他们还很小，还挡不了多少风，但所有人都知道他们会长起来，只要没人再拿短视当勇气。林大勇这几天太安静了，安静不代表相通。外围监控调高一档，新宿区域加红外，已经加了。林哥，西北口有人，果然是他。别急，继续录。大龙，别弄了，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回头，我现在全村丢脸，碰他了，钱赔了，树还得我种。他林志远成了全村恩人，我成了笑话，那你也不能减树。树倒了，风网坏了，明天我就说他方案不行，我看他还这么神。这要是被发现，谁发现？这里又没人。没人。徐叔，来西北口，别惊动他。林大勇，国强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我路过，凌晨12点半拿剪刀路过，你少血口喷人。要看视频吗？你早就知道。我只是觉得有人会不甘心。志远，你看我就是一时糊涂，我没剪几根，又没造成什么损失。新树刚栽，固定绳断了，夜里起风就会倒，放风网底部沙袋被落，临时防线会漏风。你说没损失，你别上纲上线，还嘴硬。昨天全村刚定的规矩，你没了钱，不是没了良心，别把作恶说成可怜。志远，这事儿别闹大，我赔，绳子沙袋我赔。按村里新规办，破坏新建公共防护设施，全村通报，赔偿损坏物料和人工，取消林大龙家本季采摘园公共宣传资源。后续如果再犯，直接交由相关部门处理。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大勇，真是你，你怎么还不醒啊？志远，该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。我没。这简直是执迷不悟！当初砍树连累全村，现在还想再闯祸，这种人绝不能再纵容。大勇，当众表态认错。大声点儿！当初撺掇大家砍树的时候，嗓门可不是这样，半夜破坏设施，胆子倒不小。现在反倒怯场了。林大勇，别拖延！我错了，大声说出来！我错了，我不该逼迫林志远砍掉放风林，不该在群里散播言论说他危言耸听，不该劝阻村民加固大棚，更不该深夜破坏新栽植的放风林木。我也有错，我仗着长辈身份逼迫志远妥协，还纵容儿子胡闹，给全村人造成损失，我甘愿接受处罚。志远，你来讲几句。规矩也不是用来欺压人的，是避免有人犯错后，让无辜之人跟着承担后果。往后村里所有公共防护设施，包括放风林、排水沟、防虫带、碎石池，但凡有人提议改造拆除，必须先提交方案，召开集体会议商议，最终签订责任协议。不靠声势施压，不靠亲情捆绑，更不能聚众逼迫。这番话我记下来，后续直接增不进村规。
志远，以后我们都听你安排。不是听我安排，是遵循事实，依据数据，恪守规矩。志远，这些树多久才能真正起到防风作用？3年形成防风带，还要3年之久。种树便是如此，当下偷的懒，几年后自会尝到苦果。这次的教训实在太过深刻，先稳住局面活下去，再慢慢谋求发展。大勇从前就是太过心急。是啊，总想着一口吃成胖子。林工刚才说那个地貌得再往下打2寸，咱们赶紧去弄。好嘞，听林工的准没错。当初如果没有砍掉这片树，大棚是不是就不会损毁得这么严重？不会。我是不是特别愚蠢？愚笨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犯错之后拒不承认，一意孤行。你就不能说几句好听的话吗？我那边棚区还缺几个地毛，你有空帮忙去看看吗？按照村里流程登记报备，明天小赵过去查看处理。好，林志远，之前所有的事我都认了。这算不上原谅，也算不上彻底和解，只是狂风入尽境之后，经历过伤痛的人，终于真正醒悟。这次边界清楚了，清楚，树管以后也要定期修，会修。你也参与维护？参与。好事，吃过亏，记住就行。志远，收下，这是今年第一批好果。不用，必须收。以前我们糊涂，跟着大勇冤枉你，这点心意你不收，我们心里过不去。是啊，以前总觉得几棵树没啥用，现在才知道树站在那儿比人最靠谱。志远，讲2句吧。牌匾我收，但我希望大家记住的不是我，是那排树，是那张责任处，也是那一晚的大风。亲戚关系不能压过事实，全村民意不能代替规矩。想赚钱没错，但不能为了眼前一条路砍掉以后10年的防线。风不会因为你贷款就绕路，再也不会因为你嗓门大就躲开。以后林家村的大棚区任何防护设施撤改都要先论证，先公示，先签责任，谁也不能再一句都是一家人就让别人替他让路。这条写进村规。同意。这树种的咋歪歪扭扭的？不是歪，是错位放风。外层遮路挡地风，中层沙枣减风速，里层榆树瓮气流。别看不好看，真管用。谁设计的？林志远。以前我们还嫌他事多，后来一场大风把我们吹明白了。你家棚也靠这树挡风？靠，以前不懂，现在懂了。树这么重要？重要，树挡的不是财路。林哥，西北口今天风速正常，防风网无破损，新树成活率9成以上。继续训。现在村里人比咱还紧张，谁路过都要看一眼树，吃过亏就会记住。他们的采摘园重新开了，规模小了，规矩多了，游客少了些，但草莓品质稳了，没有再喊什么全村第一，也没有再说谁挡他财路。有些关系能修，有些信任断过一次，就要很久很久才会重新长出来。就像树，砍倒只要1上午，长成防线却要好几年。但只要根还愿意往土里扎，风再来时，总会有东西站起来。我把那份责任确认书锁进柜子，没有扔，不是为了记仇，是为了提醒自己，善良要有边界，亲情要有底线。技术不是吓人的话术，规矩也不是冷冰冰的纸，他们有时候就是灾难来临前留给所有人的最后一道防风林。